韩国把越南和蒙古拉下水，顺带着美国又打起了稀土的主意。蒙古上个月才拿到中国48亿的投资，转眼又把稀土卖给了美国，这智商真的令人着急，是真的想一定乾坤，把身家都押给了美国。为什么拉上蒙古和越南？先说下蒙古的稀土，老生常谈的问题，蒙古现在不管是想把什么运出去都是绕不开中国，除非走空运。就在前段时间，韩国放出消息说，蒙古已经和韩国、美国偷偷成立了韩美盟关键矿产三边协商机制，意思就是蒙古的关键矿产以后就他们两个帮忙，这是想搞垄断。那什么是关键矿产？煤炭、铜、稀土和锂，这几个确实挺关键的，工业和高新技术原材料一个都不能少。煤炭坑了多少人，这边让我们投资修铁路然后坐地起价，这是一分钟也不愿意停止。稀土，蒙古有着3100万吨的储量，位居世界第二，这稀土可是半导体的核心材料。韩国明张目胆地说，就是为了减少对我们的依赖，稀土也是我们管制出口产品。这边韩国刚忙完尹锡悦又访问越南，也是同样的目的，进口越南的稀土。越南的稀土有2200万吨，但这些都是未开采的矿石。蒙古和越南守着稀土矿是不错，但是关键没有开采的技术，别说韩国，就是美国来了也不敢保证自己能全部开采完。韩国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根据数据统计，韩国进口稀土 52.4% 依赖中国，美国呢更夸张，达到了 74%。 合着是怕自己搞小动作，怕中国卡脖子。事实真的如此吗？中国现在的稀土产品出口减少，是因为我们使用量在增加，在美国看来就是不让他们用。他们的逻辑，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还是我的。那么这次美韩拉上越南和蒙古就高枕无忧了，捧杀是很多人都害怕。越南这2年被捧得有多高，摔得就有多惨。越南的地质矿产部部长都着急了，你们别吹了，他们的稀土根本没法开发。所以看着韩国在蒙古和越南之间来回折腾，就是做戏给别人看，我找好下家了，想让我们出口哪有那么容易。越南为什么看着2200万吨的稀土着急呢？越南本地人直接把稀土一挖一麻袋，一公斤1块钱给处理了，为什么不深加工呢？这就要说到稀土开采和加工的技术了，因为这技术独一份，我们也限制了出口，就跟碳中和一样，我们也限制火力发电技术。而越南想要提取稀土，就算韩国送来技术也达不到出口标准。然后大家都知道，你越南很有潜力，就是干不成大事。越南的高铁是前车之鉴，但是越南的稀土也让日本喝了一壶，投钱然后再撤资。韩国认为自己也能搞定，也是跟越南成立合资公司，越南保证每年向韩国出口1000到2000吨稀土。这不知道是谁在给谁画的大饼，就连2021年的时候，丹麦都说越南在2021年会成为稀土原料最大进口国，到现在越南都不敢吭声。当年全部产量只有400吨，关键越南绝大多数都是轻稀土资源，要都是奔着10万元一吨的重稀土，越南早就乐开花。关键这稀土原矿好像只有中国能加工，越南也知道只不过是穷开心而已，自己坚决不能再被耍了，一定要沉住气，因为知道开发了卖不出去。中国也凭借20000多项稀土专利布局全球稀土，就比如莫桑比克稀土矿，还有格陵兰岛稀土矿，还有美国唯一的稀土矿我们也拿到了。反正不同于以前了，只要是有稀土矿的地方，或多或少都能找到中国的身影。所以韩国这完全是自害，美国不露脸也是怕到时候太丢脸，尹锡悦做的出格事再多一件也无所谓。所以那么多公司在越南折戟沉沙，韩国也想再次以身犯险，那就不得而知。再回到蒙古的稀土矿，蒙古知道自己国家的情况，守着矿石资源的金山银山，蒙古的稀土矿基本是按照国内的山脉走向，分为3个大的矿区。大家都知道蒙古自己本身也没有什么开采和提炼技术，所以干脆就把矿业领域全球共享，只要你有实力，很多矿业蒙古占的份额比较少，绝大部分都是外资。蒙古的水电短缺，也甭指望着后端的高精尖发展，他们一直想把产业链扩大，
每次抱着希望，一个又一个的外资进来，但是蒙古一个又一个的抓不住，腐败已经让蒙古痛苦不堪。蒙古还有着跟周围国家格格不入的交通，公路除了跟我们经济走廊带动的地方，其他啥也不是。蒙古340万的人口，一半集中在乌兰巴托，其他地方根本没啥活力。铜矿大部分被力拓公司给拿捏，煤矿现在还在因为对账的问题发愁，稀土矿更不用说了，就算从中国运出去，运到韩国或者美国，关键还得拉回来，让我们给二次加工提炼。这种不管是运输还是技术上都绕不开中国，韩国的操作到底在膈应谁呢？这芯片卡脖子的一直都是美国干的事情，现在又把主意打到了原材料，兜兜转转还是大家互相限制。中蒙关系起起伏伏，归根到底还是蒙古对西方抱有幻想，卖矿致富想法绝对没有问题，卖矿地下都能实现，蒙古要真想发家也能实现。